我是趙少康，歡迎你來到 TVBS 少康戰警室。咱們向特別來賓，高教育委員藍軒小姐、唐湘龍先生、王鴻薇委員、柯志恩委員、謝龍介委員。荷姆茲海峽還在鬧事，3個貨輪被伊朗打了，一個船的艦橋還受損，船長說。這個受損的船長說是伊朗的武裝快艇開火的，被這個伊朗打的哦。那另外呢，伊朗就說他沒有發出任何無線電警告，直接開船打。那駕駛艙重創。那伊朗是說呢，貨櫃船我們警告他很多次啊，他都不聽啊，所以我們現在是執行海上任務打他哦。不像他講的時候都沒有警告他，警告了他不聽。那國際油價又漲了，國際現在油價好。一下漲一下跌，一下漲一下跌，就跟台北股市今天突然漲了1000點，砰，這收盤又跌了哈。到了我下了節目，廣播節目10點多，怎麼開始就往下走啊？那說呢，這個布蘭特原油又超過100美元了，原來40塊、50塊、60塊，100多，那又下來又上去了啊！只要川普講一句話啊，就變動了，股市又變動了。只要呢，伊朗做個動作，股市又變動了。以色列不是跟黎巴嫩現在還在和談，在這個華盛頓 DC 嗎？說打死了黎巴嫩的記者，所以伊朗就說美國跟以色列違反停火協議。第一個，你不能封鎖我們的海峽；第二個，黎巴嫩不是也停火了嗎？怎麼還打呢？所以呢，不可能重啟海峽，我們也不重啟了，繼續封鎖那川普說最快每禮拜5會會談，伊朗說亂講，我們根本沒有要跟你談除非你把這個封鎖荷姆茲海峽軍艦撤走，不能再封鎖，否則的話不要談了那另外呢，這個美軍說也怕，為什麼？伊朗有一個叫做蚊子艦隊，一般人家叫做影子艦隊，叫什麼叫蚊子艦隊呢？快艇加無人機，就像蚊子一樣那麼小小的但是呢，迅速可以出擊，說打就打。所以呢，川普呢延長停火，說無限期延長那 CNN 說，伊朗已經不相信川普的軍事威脅了。你川普威脅半天也是假的，根本不怕你不相信你的。60天什麼意思？因為美國總統出兵只能60天，這會要國會授權才可以所以呢，現在5月1號就60天到了。那國會會不會授權？不敢講但是以目前這個川普的民調，其中選舉的壓力、油價的上漲，所以呢，他們判斷國會不見得會繼續授權那另外呢？伊朗在那邊打了3艘貨輪，美軍在亞洲攔截3艘伊朗的油輪，不可以去，不可以到這個到荷姆茲海峽，不可以去那邊。那美軍說呢，就算是將來停戰了，因為水雷很多，要清除水雷要6個月，那油價不可能一時就下來嘛。看一下。伊朗國營電視台釋出最新畫面，士兵乘着插着伊朗國旗的快艇接近荷姆茲海峽上的這艘貨輪，持槍的蒙面士兵陸續登船。類似場景不只發生在一艘貨輪上，海峽上的另一艘貨櫃船也被伊朗士兵登船扣押。被伊朗扣押的是這2艘貨輪，由希臘航運業者擁有懸掛賴比瑞亞旗的伊巴密農達號，以及懸掛巴拿馬旗的法蘭西斯卡號。伊朗伊斯蘭革命衛隊指控他們試圖通過海峽。因此，海軍已經登船扣押並引導開往伊朗海岸。A third Greek-owned ship was also reportedly targeted by the IRGC, and according to Iran, is quote now disabled off Iran's coast. 等于荷姆茲海峽上一共有3艘貨船碰上伊斯蘭革命衛隊扣押或是開火攻擊。伊朗想展現，如果美國執意封鎖港口，他們也有能力實質控制海峽。關於談判與停火，現在消息滿天飛。紐時率先報道，未來36到72小時內有機會舉行第2輪和談。川普回復有可能，但伊朗卻沒有證實。據媒體盛傳，川普停火只願意再延3到5天，白宮則駁斥說沒有時間表。Ultimately, the timeline will be dictated by the commander-in-chief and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Well, he says that, but then his people leak to Axios and other things. It's a 3 to 5 day because he doesn't want to go back to military strikes. But on the other hand, he can't totally relinquish what he feels is control, and he wants to keep pressure on Iran. 川普舉棋不定，但唯一可以確定的是，伊朗不願妥協。來，這個謝委員龍介兄，按那看，你看伊朗跟美國的談判，我在對比我們跟美國的談判。其實你要跟
對手談判以前，起碼你要了解他的思維跟他的邏輯。那你可以看到，整個凍結了海峽以後啊，伊朗的策略基本上算成功的。那很多人就說，我在南部啊，今晚來咧挺伊朗的吼，攏藍白啊，若無挺伊朗的攏民進黨，就在地德奧、泡茶、廟口哦，就是挺伊朗的、支持伊朗的就是藍白。不支持伊朗的大概就是民進黨。熊哥武力的，很正常啊。那你要問高嘉瑜挺誰？好不好？來，你來看這個整個談判他不是南部的。那你看看，當伊朗對着川普的時候，川普是全世界最有權力的一個領導人，但他的施壓方式跟今天講的、明天講的，然後還夾雜的什麼有做空股票啦。那伊朗就刻意，包括從開放海峽到隔天凍結海峽，然後甚至有半針對性的針對川普個人的一些私人利益，然後呢做出挑戰的時候，反而會得到川普的讓步。那從這個要談不談，好，到了要凍結不凍結，然後停火再延期。它可以等於伊朗是加更敵了，就是光明正大告訴你，你下面會怎麼樣，而且我預測你不敢。所以當看到我們的談判團隊，坦白講，百依百順。我今天看到馬鈴薯的問題，就是因為百依百順，搞不好在簽署的時候都不知道馬鈴薯在裡面，是這樣的開放方式。那你跟你今天有計較，有談判。所以我覺得賴總統的團隊應該看看伊朗，我們他山之石啊，可以攻錯。你要看看現在國際形勢，然後中國大陸在非洲的分量越來越重，中國大陸在中東整個影響力隱性的慢慢變成半顯性的，所以整個談判裡面，從川普要訪北京的延期。你再看看他全部所顧慮到的，他有部分是需要北京在中東這個形勢上對他的協助。坦白講，最後就是川普的考量，基本上就是期中選舉，還有很多的經濟利益，但是他又面子掛不住，他就是說我一定要贏，怕輸他嘛講贏，贏嘛講贏，輸嘛講贏，所以你聽不到川普跟美國失敗的一個。那我們所有的。在台灣內部聽到了很多報道，好像美國都贏，都沒有輸，那這個就會造成我們本身很容易在國際形勢的誤判，那造成我們本身跟美國談判也會節節敗退。基本上了哈，就是不管剛剛講的哦，是馬鈴薯的談判啦，哦，不管是什麼這個賴清德去不了這個友邦了哈，國安團隊、外交團隊搞不清楚等等哈。我講話實話了，民進黨的政府的大官能力太差。你自己看看，從院長到各個部會首長，你能夠叫出來名字有幾個？你認為他能力很強的有幾個？不要說藍白了，民進黨自己說嘛，你敢講啊？哦，你部長有部長的能力啊，部長的資歷啊，部長的威望，你現在有幾個有？為什麼？好人根本不給你政府服務啦。今天真的有能幹的人，在社會上有期望人，願意給你民進黨政府服務嗎？你先要問忠誠怎樣，什麼事都要聽你的，然後亂七八糟做一些決策，為意識形態服務。今天有能力的人，才不要到你民進黨政府去服務，他用來用去就是那些人嘛，完全無能，有能力根本沒有幾個人。當然，剛剛這個龍介春講的，我也不太懂哈。南部選民是怎樣啊？腦筋到底清不清楚？挺伊朗的叫做藍白，應該挺民進黨挺伊朗才對啊，因為美國大國啊。打伊朗，將來大陸打我們是大打小啊！伊朗能夠奮勇抵抗，還撐這麼久，民進黨應該挺伊朗才對啊！說我們台灣將來就跟伊朗一樣，老共就算打我們也能夠撐得很久。怎麼會去？怎麼調過來？腦筋想什麼？哦，不是很奇怪嗎？沒有。好吧，這個反正哦，就是喜歡美國了，所以其他都不講了啊。那另外呢，說美國跟伊朗交火哈，中東很多地方漏油，從太空都看到很多地方漏油了。哦，8公里的漏油的這個地帶都看得到哈。
那另外呢，是不是因為怕期中選舉川普會輸？因為民調現在支持川普打仗了，只有這個好像26%啊。那現在呢，這個川普說不是，跟期中選舉無關。那美國國務院也叫美國公民趕快離開伊朗。之前也叫美國公民趕快離開黎巴嫩，怎麼都要離開了而且怕說老美只要拿出美國護照，可能就被伊朗抓起來了你是間諜你在做什麼？這還不跑那另外呢，這個大陸網友說呢，拒絕戰犯，就是川普是戰犯，不要到大陸去訪問了啦所以呢，川普現在一心一意，5月14、15還是要大陸訪問36個小時了我們看一下。伊朗首都德黑蘭發起示威活動，有武裝分子背着突擊步槍，站在彈道飛彈的移動發射車上，高喊口號，對以色列嗆聲。雖然美國總統川普宣布無限期延長對伊朗停火，但美方反反复复，雙方毫無信任基礎。不止伊朗人對川普不滿，大陸網友也紛紛制作 AI 影片，對他冷嘲熱諷。美國有線電視新聞網派駐北京的記者觀察，雖然大陸審查機構向來管制嚴格，但並未阻止這類嘲諷川普和中東戰爭的 AI 影片在網絡流傳。尤其5月中旬，川普將會見大陸國家主席習近平，陸方和民眾的反應都相當冷漠。當今世界究竟哪個國家最熱愛和平？哪個國家最有前景？哪個國家最有確定性？肯定不是美國吧。大陸官媒新華社旗下新媒體的微信公眾號牛彈琴，以近期多國訪中來對比川普眾叛親離。另外，大陸央視的微博賬號拋出川普來訪消息，網友更是一面倒，很多人留言吐槽說沒必要來，還有人說不歡迎恐怖分子，拒絕發動侵略的戰犯。這類反川言論，陸方顯然並未刻意消音，但 CNN 記者在跟棚內主播討論言論審查制度時，大陸境內的訊號卻突然中斷。While the U.S. is focused on the war, China is focused on what comes after across energy, currency, supply chains, and diplomacy. China really is trying to position itself right now to win, not by confronting the United States directly, but by presenting itself as the more stable alternative. 川普猶如放羊的孩子，信用蕩然無存，也難怪外媒法新社分析，中國利用緊張局勢，成功提升了國際形象。來這。我覺得川普就到中國大陸去訪問，會不會激起什麼樣的漣漪啊？我想全世界啊對這樣的一個事情其實不是太期待了，因為川普從頭到尾講話反覆無常。我覺得這是在整個事件當中，從烏克蘭到伊朗到以色列等等，川普所顯示出來是一個大家認為過去是一個世界的第一強國的美國所選出來的總統，他所種種的整個行為跟他的說話誇張失實，而且不斷的是在做變動。這樣子的一個部分，你覺得他即使跟習近平見面的，做的任何的一個決定之後呢，因為一些事件，然後馬上又翻盤，這種事情大家都可以期待得到的。主要以這樣的人格特質到世界各國去跟大家做出任何的承諾，你覺得世界各國會用很嚴肅的態度來看待嗎？所以剛剛從頭到尾我們所看到的美伊之間彼此之間的消長，其實從頭到尾就是顯示出彼此之間的信任度是非常不夠的。那我們當然也可以看出來，他們現在從陸地已經到荷姆斯海峽，大家都把這個全世界的能源，誰能夠扼住他的喉口，誰就有辦法佔據一個比較大的時間的地位。你看伊朗，他是騷擾，他也扣押，可是美國也站在他的這個海口的這個部分，也具有很鉗制的一個力量啊。所以彼此之間不要忘記，伊朗還有些時候部分的通過他們這樣子的一個鉗制，而且賺到一大筆的石油的錢。所以說呢，對伊朗來說，你覺得他會很輕易的就覺得這場結束之後，我跟你美國談上談判桌，然後我得不到任何的好處，然後我把我的右全部來繳械嗎？也是不可能嘛。所以說呢，我們每一次坐在這個地方不斷談，很快時間就會結束。然後川普也不斷的釋放這樣的一個訊息，那大家對於他的所講的話，說實在也就是聽聽，只是在這個股市的這個部分裡面，短期延長，他現在 Taco 又出來了，他不是告訴大家說，你如果再這樣下去，我不會再當好人。可是過了不久之後，又延長了他的停火的這個協議，所以他的 Taco 的這樣的一個個性，又讓股市又陷入一個高高低低的起伏的。除了川普的家族賺了大筆的利益之外，還有跟隨在他旁邊的人賺取大筆的利益之
之外，每個人都把這樣的一個遊戲規則看得很清楚。所以我個人認為，川習會還是會舉行，可是川習會所造成對世界所造成的一個影響，包括美國盟邦的影響，以川普這樣子的一個反覆無常的個性，沒有辦法做出他承諾，而且常常打破他承諾的這種個性，我覺得受傷最多就是美國的盟友，反而在這個過程裡面看清楚，然後再加上其中的選舉，所以我覺得川普這一套來說，不管美國最後的下場是怎麼樣，川普這個人格的特質已經徹底是完全是瓦解了。川普現在很怕集中選舉哦，他自己講，如果參眾兩院都輸，他可能被彈劾。加上最近已經外面有人說，他有5波的股市操作，做多做空，他們算出來有5波。哇，每做空大賺，做多也大賺，都他家族跟他朋友賺錢了，所以我看川普將來哦，牢獄之災哦，可能難免哦。休息一下再回来。太平島，我們有7年沒有中央大官去了，管碧玲去了，而且主持南園9號。之前呢，上次是主持南園4號，你看中間差這麼多哦。那什麼巧合？我就故意的，因為美國、菲律賓哦，還有7個國家，澳洲等等，還有日本也去了，南海軍演，老公也在旁邊，東海軍演。然後呢，台灣南園9號在太平島演練，我覺得是呼應，人家沒有邀請你，我們呼應他哦，表示我也在演習啊，等等哈。那另外呢，這個美國國防部說呢 ，GDP 這些印太這些國家。應該有3.5%，又增加了，原來3%，現在3.5%了哦。因為呢，美國不應該要單獨扛責任，你們的地方你們不自己不保護，對不對？叫我保護，你們要出錢啊哦。那另外呢，印太司令這個叫 Paparo 說，台灣的國防預算應該展現防衛的決心哦。那到底會不會加到8000億？民進黨說藍白是兩面手法，一方面說要到8000億，一方面說不要。哦，然後我們的無人機啊等等啊這些戰力呢嚴重缺乏，為什麼不讓我們去發展啊？那另外呢，在昨天古立文去見鄭麗文，古立言談的一定是軍購的問題了。哦，見了這個鄭麗文，到底談什麼內容我們不知道了。但是為什麼在軍購條例協商的前夕去啊？那另外呢，這個藍白說黨團已經對接了，現在是國民黨的中央很堅持3800億。哦，然後呢，黨團因為黨團在立法要協商啊，那黨團現在到底什麼立場？國民黨裡面有不同的意見哦，有這個有意見，那個就有不同的意見哈。但是呢，藍白說已經對接了，因為他們一加起來就超過半數了，民進黨反對贊成都沒有用了，藍白加起來就夠了哈。那另外，因為本來白有他自己預算的4000億了哈。那另外呢，今天要協商，所以呢傳出來說有一個8000億的版本，那牛煦庭說確實有可能，確實有可能。那另外呢，這個。國民黨的高層說，數字是假議題啦，你只要有發件的書，我就簽。數字對不起，不是假議題，數字才是老美真正重視的。老美常講 bottom line 就是數字，預算就是省數字嘛。預算數字什麼假議題？你可以不給，但你不能說那是假議題，那絕對不是假議題。我們看一下。好，海巡特勤演練登檢查扣黑名單貨輪，海巡署跨國防部等4個部會合作，21號登上南沙太平島聯合演練，在確保人員安全前提下，課正實施人員接駁。睽違7年，再次有部會首長登島，主委管碧玲親自主持這場演習。巧的是，距離南海不遠的菲律賓巴丹群島，20號才登場7國參與的美菲肩並肩聯合軍演。台灣與這場演習就只相隔1天。那這些都象徵台灣目前的演習科目，應該都是跟其他國家溝通過的。目前國內也在進行漢光兵推的。這個電腦模擬指揮所演習，這時機點上面扣合着盟國在台灣周邊的一些演習活動，就形成一個島鏈共同防禦的樣態。與第一島鏈同盟國合作，只做不說破。江龍，剛主持人問說為什麼藍白的支持者會比較支持伊朗，或者說是綠營的支持者大概是支持美國？其實那些都沒有什麼邏輯在裡頭，只有一個就是
美國支持誰，我就支持誰；以色列支持誰，我就支持誰。台灣在這些呢，在國際的是非公義上面來講，沒有第二種可能性，就是美國叫我幹什麼就幹什麼。以色列呢，在這殺人放火都是對的。美國已經在伊朗殺了2000多人，以色列呢在黎巴嫩一天殺了2000多人。但是今天全世界最挺美國、最挺以色列的仍然是台灣。好，所以呢，你在其他的衝突裡面就看不到。同樣的，在烏克蘭戰爭裡面，烏克蘭戰爭，台灣為什麼很多的年輕人不知不覺呢會同情烏克蘭？是因為烏克蘭跟俄羅斯之間真的是非問題？也不是，因為呢，俄羅斯後面從綠營的角度來，俄羅斯後面是中國，而烏克蘭的後面呢是美國。我當然挺烏克蘭，那些的邏輯跟強弱是非誰先動手都沒有關係。好，那。因為呢，現在呢，中東的情勢呢，大家看起來就是呢，川普現在呢，活生生的變成是個笑話。他每天呢，他是先動手的，第一天呢，殺了人家呢40幾個軍政的大員，但是呢，現在每天呢喊停火，但是呢，伊朗已經講了，是你喊停火，我沒有說要停火。伊朗除了呢前天告訴你說。誰告訴你要停火？我沒有要停火。第二個，今天呢，伊朗告訴你，就是說，一個戰敗國是沒有資格出開條件的。今天呢，幾乎呢都在對着美國呢發出呢非常的強烈的，就是說反美的聲音。好，所以呢，美國呢眼前呢卡在這件事情上面，進不能進呢，退不能退。但是我們不要低估，就是說，不要認為川普現在的所謂無限期的停火。打也不敢打，但是退又不能退。可是呢，留意兩件事情。美國的戰爭部長呢，在不到24小時前把他的海軍司令給拉掉了。美國的戰爭部長呢，在3個禮拜之前呢，把他的陸軍的參謀長呢給拉掉了。他拉掉美國陸軍參謀長的時間是美國呢準備打地面戰前。他這次拉掉呢他這個海軍的司令是美國現在呢在封鎖荷姆茲海峽，封鎖到呢不知道怎麼辦的時候。所以今天不管呢對這種。我們中國人常常講，就是陣前換將，兵家大忌。但是美國在陣前換將，你認為他在幹什麼？他仍然在做最壞的打算呢，在準備呢打下一場的戰爭。那美國唯一的解套就在於。現在伊朗就是逼着美國呢公開講一句話，就是他主動解除對伊朗對荷姆茲海峽的封鎖。你解除封鎖之後，大家再來談。但是美國現在拉不下這張臉，對於川普來講，接下去的時間的壓力是非常大的。5月大概在3個禮拜之後，他大概就要到大陸去了。他要見習近平，他要見習近平呢，是因為他要見習近平才能夠沖洗。他現在非常需要呢，找一件事情呢來好好的沖洗。習近平的手是能夠幫他做按手醫治的，能夠呢除他的罪，所以他現在呢需要去跟習近平見面。5月如果不能去，多丟臉，已經延長一次了。6月要幹什麼？大家可能沒有注意到，台灣呢也不太留意到，6月美國第一次要辦世界杯足球賽。4年辦一次啊，這可是西方國家的超級大事。今年第一次，過去32強，這次有48強，要到美國。時間呢前後將近1個月的世界杯足球賽，世界各國主要是歐美的南美洲的球迷都會往那個地方跑，裡面還包括一個國家入圍的球隊叫伊朗。伊朗呢還要以亞洲球隊要去打世界杯足球賽。美國本來在這個月開始推動呢美國的觀光月，今年呢本來5、6、7、8呢是美國準備強力呢對呢全世界促銷觀光的，但是現在大家對於目前氣氛下面的觀光客都非常猶豫，就是國際的航班等等都受很大的影響。7月是今年美國建國250週年，是美國呢。川普政府今天的 MAGA 要急着在今年250週年的7月4號，要好好的風光慶祝美國建國的，但是現在所有的行程呢，全部都被這場的打不完的戰爭呢拖延在那地方。至於我們剛剛講到的太平島當然是應該去了。雖然台灣今天的政治立場，對於呢在太平島上面宣稱呢自己擁有太平島這件事情，立場上面越來越虛弱。但是台灣如果要用這種的方式，循着一個地緣上面簡單的連結，認為呢
菲律賓呢即將呢要舉行年度的肩並肩，今年的肩並肩呢擴大舉辦了2.7萬人，包括日本的第一次進來，澳洲呢進來。肩並肩的軍演是很盛大，但是以為在太平島的軍演可以蹭到一點呢肩並肩的邊，那個呢想太多了。台灣呢經常在這時候呢用一種很莫名其妙的行動呢，想要引起一點點我們跟誰站在一起的聯想。我們旁邊是美國，旁邊呢是日本，旁邊是澳洲。你看這些我們的好朋友都在旁邊，所以我只要站在他旁邊，也在幹一件類似的事情，就會讓大家以為我跟他們是一掛的，遠得很。繼續再回來。